走进疲惫困顿白了头的浪子。台湾民歌之父胡德夫第三张个人专辑《芬芳的山谷》，吟唱对母亲的无尽思念。我从生下来就黏着她的，对，妈妈用石头戳我的背啊，小石子在那个溪谷里面的满谷都是蝴蝶，那满山都是那种白的那种月桃花，在那种情景下。永远忘不了。胡德夫说自己是回到山谷的老鹰，在台东写着第二个故乡台北的故事。台北我52年了，那当然是第二故乡。我何其有幸的从那种单纯的一个山谷里面出来，把我能看到的写出来，也告诉平地的朋友，相亲相爱是可能的。本周专访胡德夫，来听阔别多年的新专辑，从芬芳的山谷传来动人的故事。每周一至五，锁定 UDN TV 异想世界。